接到老顾客的电话，他说钥匙门有一次没弹回来，现在就搭不动车了。咱们带着启动机去给他看看，他没有时间来。走吧。走吧。搁地里都走蒙圈了，走那边去了。你看着我了是不是？我看着了，我今晚上告诉你，你到这嘎达这地头有个大坑，你捂那啥的。完了，还得回开地儿去知道。用搭一下，你看看，行，你搭一下我看看来。对吧？大车费劲呢，现在啊，大车费劲，一热车了就不能饶了。这名的电压比较高。启动机的事儿，我给你拆开看看啊。啊，开看。那个换。闻着味儿，糊糊的。啊？闻着糊糊的吗？闻着了。哇。跟上次那一样。不行，这次就烧了。这芯片里头都漏铁了啊。前头啊。这个没有修理价值。来拿来。这芯片已经全部烧掉了，换个新的，换新的，别浪费了。这要是能修上，我就给你修了。好，就是没有那声音了吧？嗯呐。要不然我怕你搁地里干活，你再烧了还得来。我腿骨折了，不腿骨折不动这玩意儿了，出外头打工打不了了，打不了了，就是工地了，腿骨折了。今天这个还多买点，我哥弟让我买。这我儿子回来了，我媳妇儿给我媳妇累的都累完了，我说拉倒吧，歇了吧，画个数儿。5个四门的，这儿一个，那儿一个，这还这嘎就3个，那还在家一个还没开的，还有一个帽长，是吧？全投里了是吧？挣俩钱儿，不干啥。好了 ，OK。那啥得了，那个修理费不要了，就要正常车都有修理费的，就给个启动机钱，一个钥匙门钱，一个修理钱得了。我就带个300。行，20块钱，我哪天去我指定给你，要不我晚上给你发。没事，啥事没有。打个招呼。走了啊，干活吧。点个赞，关注我，以后你们车上的电器问题随时找我都行。刚接到一位大爷打来的电话，他家的农用车有时候撒谎起不着，心里吧开着不戳底，让咱们说啥去给他看看去。咱们现在出发。我说就打着了呢，你看咱们跟他们打前就打着了，那天呢我要打草就为啥就没打着？我整了啊，我看看啊，有没有挡？没有。好使啊，这边好使了。它动到这嘎达了，动到这个线它就好使了。明白。那天好像哪线来呀？说那就是黄线烫手，黄线烫手了，那家伙一打烫手了。呐，是不是钥匙门不回不去，他就那嘎达直接就打的那什么？是这样吗？对。啊，对，是这毛病吗？有电是吧？这螺丝杆看没见？看这有电吗？一搭它就没电。你看这就没电了。哦，抽，断电了，这家伙。上95车啊！这，哎呀，都从这那儿的，完了，你一整就着了。抽完了吗？看一下来，看一下这个位置。放心吧，这次给你整完指定不出毛病。能啊。我想我现在电瓶不行了，换上电瓶也这玩意儿。不是电瓶事儿。保证去病，放心吧。
这修好了我就跟你说，这就瞅着，要是在干活时候要嘎地说，哎呀妈，那就不得急死啊，那就啊。是不是？来跟全国的老百姓打个招呼来。干啥呀？打个招呼。点个赞，关注我，以后你们车上的电路问题，随时找我都行。刚卖了2块电瓶，快手老铁上我们这边买个玉米收割机，这天呢，过年来买收割机的，奔我来买2块电瓶，咱们现在出发。过年不好好搁家过年，出来买车了。哎呦我天，这不坑人的吗？哎呦我天哪！走。那换电瓶拿走了，自己上没费要去啊，多要点手工费。快手老铁来的，不卖，太冷了。道远，我给他看看发电好不好使，一跑完道不发电，车在洞头打不着啥的。来，那个灯起着车灭就发电了，起完来，好使。走，来，感谢董师傅。没事。你们永顺的，永顺那边的啊？对，不是永顺的。你回家慢点开啊。好，那。看过去，大灯。电瓶不是一共850吗？1根连接线，2根连接线也不要钱了。咱这电瓶还不够，完了还抢你2个买啊，定的是吧？是。哎，多整点啊，冻死我！给我。先开车啊，回家慢点开啊。来，老铁，这是关注我的粉丝，少收点，点个赞，关注我。车上的电路问题，随时找我都行。老百姓早上4点就要收地，捅到6点了还没有整着，实在没办法了，给我整家来了。我给他查一下，让咱们老铁学习一下。这个是预热继电器，这是启动继电器。来，你搭一下子来。哎，连线了，再搭，右面电过来了。啊，出没出去？来，再搭。哎，直连也不好使，稍等一下啊。你再搭来，来搭。啊，有电，把档摘了啊！我上车底下看看去。来搭一下，这人，来搭。你没档啊？我捅一下子啊。直连也不好使。测试一下它电机好不好使，看它电机好不好使，直接连一下。电机好使。给我拿一个小斧子、小锤子之类的。对。来，你再搭来。搭住，搭一下子，搭住啊！再打一下来，再打一下，卡住了，启动机卡住了，呐，不应该有这病，就是启动机不保养的事儿，但是以后不犯病就没事了，再犯病敲它2下就可以。要是说
再犯病就得换磁力开关啊，要是不犯病就好使了，明白了吗？嗯呐啊。老铁们，双击666，关注我啊。